具机中心将为台湾推升全球工具机第3大出口国增添强大助力。结合智慧制造、资讯服务、连结物联网、大数据、云端计算等进行研发，以达工业4.0目标。自动化机台发出红色警示灯，过去现场员工只能拨电话通知远在他方的老板，然后再派出技术人员现场诊断回报，费时费工，商誉减损。运用远端加工资料截取技术以及物联网云端交换整合技术，连接远端的生产设备。机台故障，电脑系统随即亮起红灯，从被动变主动，可达到远端加工之可视化，并进行加工监控，降低机台检修时间15%，减少维护成本10%到15%，创造客户价值。自动化机台加工发出异常声响，现场人员紧张不已。过去得在机台旁慢慢一个个试，如今靠工研院加工优化平台技术，只要远端的一台 notebook 就搞定，轻松打开加工程式管理系统，登录后选取远端加工优化功能，可以修正机台转速、晋级、刀号、切身等功能，利用云端加工分析，减低加工震动，提升效率可达10%到30%。如同无法预测命运，机台何时要罢工，能够未卜先知吗？过去全靠现场师傅经验，旷日又费时。工研院远端预照审视技术能够远端轻松监测零件性能、预测寿命、诊断故障，能将量测到的物理讯号进行特征萃取，以大量数据及图形进行判断，21天前就能预知损害时间点，准确率高达98%，如同机械的随行医生，让机械永保最佳状态。老板拿着磨损的刀具猛研究，怕机台再出状况。过去机台的零组件能撑多久，需要经验判断。想买新机台也不知如何下手。工研院历程讯号回馈技术解决此一难题，利用云端加工资料分析平台以及大数据，一人可管理多个机种，进行远端优化之能力，大大节省时间与人力，还能为客户量身制定更具性能的机台。工研院工具机中心全力发展智慧机械，期望我国工具机产业能由单机提升至整场系统输出，加速产业聚落开发，掌握全球新契机。